大家好，我是安美。今天我老爸出去给别人做工去了哈，今天就没有在家，就看不见他今天就是打那个桌子了。现在呢，我带你们去看一下我姑爷爷，他在那边不是也在做那个板凳嘛？走，我们去看一下他的进度如何啦。下面这2块呢，是我老爸昨天就把这个桌子角孔已经打好了的，上面这里还有1块呢。这不他没有在家嘛只能就先给他放在这里。你们看，我姑爷爷已经在开始做工了，在锯这个木块，这个就是那个板凳脚，那边还有那么多呢。先给他全部都把那个板凳脚做好这样后面的话，就要快一些。你们看，这就是我姑爷爷做的新板凳了。他现在在锯的就是这4只脚板凳的4只脚怎么样？纯木打造，纯手工打造的。要是给它上那个油漆，就要好看许多了。你们说这个板凳上什么颜色的油漆要好看一些呢？质量保证。看着太扎实了，是吧？你看一下，哎呀，1根板凳4条腿，那么多。哎呦，这里还有。看来我姑爷爷这做板凳是一个大工程呀，那边堆着的还那么多，够得忙活了。熟能生巧嘛，越多有时候做的还越快刚才呢，我们去看了一下我姑爷爷他做的那个木板凳，你们说像他做的那样的木板凳，要是拿在集市上去卖，要卖多少钱1根呢？质量还是挺好的像这种木板凳能够做很多年的哦，跟你们说。